为了因应五月的防汛期，新北市副市长陈纯进在12号的上午到汐止区进行防灾准备工作的视察，先到城中抽水站确保机组正常运作，接着模拟下大雨时南洋街涵洞积水，进行了封路的演练，希望做好应变，保障市民的生命财产安全。新北市副市长陈纯进带着水利局、消防局及公务局来到汐止，要视察区公所防汛期防灾准备工作。当天由汐止区长陈建明带领公所团队进行防灾业务简报以及实地演练。现在公所进行简报。我来先在这边，在这里我们先跟大家先做一个说明。那投入相当多的这个资源，所以那个这几年其实在汐止过去。我们常见的水患，从一个一六七的一个场域之外，我们也把汐止分局当作是一个备用的一个地方。那在听取简报之后，一行人到了城中抽水站视察。水利局除了现场测试抽水设施，确认机组正常运作，也表示辖内各抽水站全力戒备，移动抽水机也随时待命，面对可能的好大雨，已经做好准备。那其实我们汐止啊，以前跟现在也有非常非常大的这个改变。那虽然以前会淹水，现在好像不会。那其实啊，也我们不能这样松散，因为现在啊，我们的社区发展了、啊、比以前啊更繁荣了，所以这个排水的这个水路啊，可能都变了。那会造成如果雨量因着这个气候变迁啊产生急速的这个大雨量的话，反而会造成市区的这个淹水。所以我们防救灾的这个观念啊，以及它的重点，我们要随着要。改变。紧接着，区公所也选择容易发生积淹水的南洋街涵洞进行封路演练，先由水车放水，模拟强降雨造成地下道积淹水。公所透过手机及 CCTV 及时监测，当水位到达警示点时，就立即启动紧急应变措施，并且出动移动式抽水机加速排水，迅速的排除积淹水，维护市民通行安全。那这些都是这个。水灾或者是下豪大雨的弱点，碰到这样的情况的时候，要怎么样维持，让这个经过的要使用的这个使用人啊，能够警觉到说，哎，这个不能进去是危险，以及我们要怎么样恢复，尽快使得它能够安全的让人家重新再使用，那这些都有赖于我们的同仁在这段期间要。能够积极的来配合。年度防汛准备工作展开，汐止区公所持续执行人孔盖改善、防救灾开口合约、地下道监视器监控以及侧沟管理等等，做好防灾减灾工作，让可能的灾害降到最低。记者陈慧琳汐止采访报道。